兄弟们，如果你入手了一台路虎的 SCV6，公里数跑到15万以上，那么一定要做我身后的这一台揽胜运动版同样的项目，才能让你这台车开起来满满登登。没错，这台路虎的 SCV6除了水管以及密封圈以外，15万公里还要做的项目就是更换正时套件。正时套件包括2条链条、2个张紧器，还有什么？还有链板4根，在这个位置，家人们。还有这台车子跑了15万多公里之后，发动机机脚老化抖动，更换2个原厂的，包括变速箱机脚，还有上水管有点老化，更换上水管。小水管2根易损的，直接更换掉。包括这个正时的前盖，你拆过正时前盖一定要更换，而且要换原厂的才能用得住，好不好？包括你拆的什么呢？气门室盖，那么气门室盖垫子要换掉，火花塞垫子单独的也要进行一个整体的更换。还有什么？还有就是这个喷油嘴的套件，喷油嘴的套件一定要换，不换你可能装完之后没过一段时间，喷油嘴漏油了。这就是这次要做的项目，家人们，然后带你们来了解一下拆这一个正时需不需要专业。来，机械增压你得抬下来，抬机械增压的时候注意了，先看一下它的一个泵头的缓冲胶间隙大不大，大的话一起更换掉。然后可以看得出来，这2个气门室盖还都是原厂的，对不对？只要换垫子接着用没毛病。那么拆这一个正时的话是比较麻烦的哈，刚才也说过了，还是需要专用工具的，因为你要对正时，对正时，记号对记号，看到没有？记号对记号啊，然后链条记号一定要会对哈，兄弟们，这个对错了，你的车子启动不了。然后拆完之后，这些像怕进灰啊、怕进沙子、异物，要用这个给它封住。然后刚好拆这个的时候，检查一下缸盖后水管。此时此刻缸盖后水管很好换的，在这个位置有没有漏或者即将要漏，就给它更换掉啊。然后积碳清洗一下，看看这台跑了15万公里的发动机内部还是非常的干净的。所以说按时保养对路虎车来说真的非常重要。你看一下，这整个发动机内部非常新。如果你用了假机油或者用了劣质机油，那么你这台发动机一打开不能看了，真的不能看了，对不对？这发动机就非常干净，看得让人很爽的那种感觉。看看这个位置啊，那么这就是15万公里之后 SCV6 以及 SCV8 要做的一个整体项目，更换正时链条套件。谢谢观看。